好久不见，朋友们，新年假期过得好吗？今年我们去了云南，那里原始的自然风光和少数民族特有的风情，让我们这趟旅程玩得非常开心。有几家酒店还挺有特色的，值得跟大家好好唠一唠。其中最特别的大概要数玉龙雪山脚下的丽江经贸普修雪山酒店。这家酒店的位置真的很绝，位于玉龙雪山景区内，考虑到未来这里大概率也不会再新建这种规模的酒店，所以普修算得上是无可复制的绝版酒店吧。整个园区就像丽江传统的纳西族古村落一样，散落在雪山对面的山谷中，随意漫步其中，一抬头，积雪的山峦就在眼前，一览无余的群山，每一条纹路都清晰可见，好像一伸手就能触摸。这个景色在丽江所有的酒店中也算是独一无二，现场看真的太震撼了。我觉得住在这里最大的好处是可以非常舒服地体验玉龙雪山的一天。清晨早起，在房间阳台就能看到日照金山，阳光晕染雪山的过程中，有那么一瞬间，整座山都会呈现出迷人的金色。白天这里的景色也美得很纯粹，云卷云舒之间，玉龙雪山犹如仙境一般。待到深夜，还能伴着漫天繁星下的雪山夜景入眠，这个体验真的很独特。除了超棒的自然风光，住在这里我们也沉浸式的体验了一下丽江当地少数民族的生活。酒店所有的建筑都采用的是纳西族的建筑风格，第一层是以砖石为主，二层以上就是木质结构了。屋檐垂下来的木质鱼形装饰很特别，他们认为来自水中的鱼可以帮助自己的木头房子防火。酒店内部也随处可见带有纳西族元素的装饰，比如前厅墙壁上悬挂的马具。丽江也是茶马古道上的重要节点，大堂里还有前几天刚请大师画好的皇城沙画。各种树木、石头以及动物皮毛做成的装饰也都带着浓郁的少数民族风情。这里面我最感兴趣的是用东巴文写成的这些春联。东巴文其实是一种不太成熟的象形文字，说它不成熟主要是跟我们正在使用的现代汉字相对比，东巴文并不是一字一词相对应，语序上也不是线性排列，所以有时候一个图案可以代表一段话，也可能一堆图案只表达一个词儿，这就导致很多内容只有书写者本人或者传承人才能完整的理解。这么一说还挺适合记录秘密的。除了这些静止的装饰品，酒店里还有很多特色活动。有两个活动我们特别喜欢，一个是免费的森林漫步，这个过程中你可以近距离的观察了解生活在海拔3000多米以上的一些特有的森林植被。叶片又我们叫它手指花，就是叶片在野外比较多见，野外上厕所没带纸叶片是太柔软。徒步过程中，工作人员也会科普一些纳西族的风土人情，解答我们这些游客各种各样奇怪的问题，比如玉龙雪山的山顶有没有人登顶过呀？答案是没有。一方面是由于信仰的原因，玉龙雪山被丽江境内的纳西族奉为神山，以前当地人出远门的时候是要向那雪山的方向祭拜，祈求旅途的平安。再加上山顶风化严重，生态环境比较脆弱，也不具备攀登条件。另外，如果你是7、8月的雨季来，还可以在这个活动中体验采蘑菇。虽然工作人员说这里大概率采到的都是毒蘑菇。特征就是上面这个菌伞，上面有的会有一些斑点，像一些漫画里面上面的那些点点，就是它的叫做菌斑。然后最下面白色那一个叫做菌托，中间你看这一张就比较明显，像穿着一条裙子一样，叫做菌环。菌斑、菌环、菌托三个特征就是100%毒蘑菇了。唯一有点可惜的是这个活动只有短短一个小时，所以结束的时候大家还是意犹未尽。另一个我们很喜欢的活动是付费的夜晚观星。酒店有一个特殊的星际旅客天文台，创始人是天文发烧爱好者，
那天晚上他滔滔不绝地跟我们讲着他对于宇宙星河的观测和研究，果然热爱是会让人发光。室内科普结束，老师会带着大家来到酒店前的露营地，仰望星空，引导大家寻找每一个当晚能看到的星座。那一刻，雪山巍峨，夜空深邃，手可摘星。唐卡体验是随着观星赠送的活动，一种当地少数民族的绘画。这种画使用的颜料还挺特别的，是当地特有的一些纯天然矿石颜料，加入金银珍珠等调制而成，可以达到画作色彩绚丽、经久不褪色的效果。不过这个颜料虽然珍贵，但却有股无法描述的臭味儿。另外我们还去做了扎染和泥塑，扎染是更好入手的，老师对于不同图案的制作方式会进行详细的教学，最后每个人可以自己染一条独一无二的手绢带走作为纪念。相比之下，瓦猫泥塑就不太推荐了，一方面泥土塑形操作还挺考验技术的，而且因为烧制的工艺非常耗时，所以成品也没有办法带走。不过有这么多的体验活动，住在这儿的两天我们真的过得非常充实。除了风景好玩的好，这里住起来也很舒服，酒店里最小的房型也是86平米的套房，我们这次住的就是这个房型，房间里也是各种纳西元素的装饰品，还挺特别的。还配了免费的 mini bar、戴森吹风机、电动马桶，还有这个思想雪山景致的露台，躺在这里就能将雪山冰川全景尽收眼底。当然我们这个房间的景致算不上特别好，有一些遮挡，如果你可以避开公共假期，应该可以挑到更好的房间。在所有的酒店体验里，最有争议的大概要数餐饮了。酒店的雪景阁中餐厅是这附近唯一能吃饭的地儿了。餐厅的雪山风景还是很赞的，但你不能对这里的味道和性价比期待太高。这个牦牛肉火锅还是很好吃的，完全没有之前担心的腥膻味儿，就是好吃软烂的红烧牛肉，肉量也非常大，两个人其实点个一人锅，加个自选蔬菜就够了。但我实在太想吃四川火锅了，所以我们还点了一份毛血旺解馋，味道就真的非常普通。早饭的种类还挺多的，味道还可以，不算难吃。而且作为一个超爱米粉米线的人，在云南的这几天，早饭只要有小锅米线，我就非常满足。另外，酒店还会提供下午茶，不过餐食就比较简单，两餐之间垫垫肚子还是可以的。总结来说，在这里吃一两天还行，时间长了大概率会顶不住。最后也是最重要的，如果你真的想要去体验这家酒店，强烈建议你住一高反，因为酒店的海拔在3100米之上，非高原地区生活的朋友大概率来了都会有身体反应。酒店提前给大家准备了氧气罐，但高反真的很影响体验。我们这次是全程没有高反，要说分享点经验的话，大概率是吃过亏之后比较谨慎，因为5-6年前我们第一次来丽江的时候选了直飞，结果两个人落地就高反了，导致整个行程头疼乏力，食不知味，那个难受的劲儿我到现在都记忆犹新。所以这次我们是先飞到了昆明，在周边玩了两天适应了一下，再转乘高铁，大概3-4个小时慢慢靠近丽江。如果有时间的话，我觉得自驾应该会更有趣。到了丽江，我们也是先在城区玩了几天再上山。丽江城区里也有很多不错的酒店，不过很多人会选择在上山前一晚住凯悦甄选，我们也是如此。因为这家酒店和山上的蒲修是同一个业主，所以领进山证啊，上下山的接驳巴士站点都在这里。我们当时选这家酒店主要是为了省事儿，没抱什么期待，但来了之后发现，哎，这里还挺值得一住的。酒店有个挺大的园区，虽然是远景雪山，但搭配旁边纳西族的亭子和平静的湖水作为前景，这个画面别有一番风味儿。园区里还养着黑天鹅、羊驼、小矮马等等好多小动物，每天还有互动时间，住在这里的小朋友都玩嗨了。
这家酒店的活动也挺多的，可以做扎染、糖画、风铃等等，不过跟山上的蒲丘相比就简单了很多，更适合小朋友玩。我们在这里住的是一个庭院房间，软硬件还不错，住起来也挺舒服的。美中不足就是我觉得这家酒店的餐饮在凯悦系酒店里算是比较一般的，性价比也不高，胜在方便吧。当然这里距离束河古镇也就1公里，所以外面的餐饮选择也很多。每天上下山的接驳大巴有几班可以选，想要看风景拍照的朋友记得上山的时候坐在左边，沿途的风景超美的，不要错过。好啦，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还可以，欢迎3连支持哦。